白天查起。等于就是不去人员，不去宰，这样算上比大海的那好吃。你这个它过油就这个的，它就要烂。你看那边做的早些鸭做的，现在都不是我自己鸭做了，我们都没有做的好吃，味道好。为什么是猪油呢？都是虾。三鱼这些大活，大活路的，大活的越好那个。咱这个鱼也是不去鳞不去鳃了。嗯，对。江苏沛县啊。这里除了美味的狗肉，还有糟鱼。今天我们去采访一家老灶的糟鱼啊。哎，大叔，你经常吃他们家糟鱼吗？吃了，吃多少年了？吃了好，就是好多年了。好多年了，他们家糟鱼味道怎么样？可以啊，可以，很好，很好。做的一个赤红，味道香，不烂。哦，不烂。哦，还找的鱼。哦。头和身子都一样的面。哦，就是味道入得比较透。哎，挺下酒，喝酒吃凉的。如果要是天热了，搁微波炉来打一下。这个糟鱼在我们这里有很多年的历史。哎呀，这是几千年的留下来的文化，文化遗产。就那么大的鱼，把鱼骨头全都吃完，鱼头全部都吃完。哦，你说这个味道它是好不？开心。哎，大哥，您这个做糟鱼做了多少年了？做了30多年了。30多年。每天要做多少斤糟鱼？做有点2000斤吧。2000斤。嗯。哦，那不是得从早做到晚？哎，对对，从早上4点啊。早上4点做到几点？早上4点。那一天做20个小时。嗯，20个小时。这是超人的工作啊！哎，就是。天天吃到鱼。漂亮。漂亮。这糟鱼大。这是极品糟鱼。糟鱼怎么样？你知道？他的糟鱼最好吃，最好吃，好，干净卫生，干净卫生，好吃，口感好。这都是来买糟鱼的，经常来买他们家的糟鱼是吧？对，他糟鱼可出名了。哦，味道怎么样？味道绝对好吃，不好吃谁买他的？嗯，这是自己家的吃吗？大哥，你要多少呀？买糟鱼送盆。今天呢，在江苏的沛县啊，吃这个糟鱼。沛县呢，除了美味的狗肉之外啊，还有这种糟鱼。糟鱼的话，在河南、山东一带比较流行啊，因为沛县呢挨着这个山东这边，所以沛县这边人也比较喜欢吃这种糟鱼啊。糟鱼的话，它就属于这种废物利用啊，因为它选用的就是这种小的这种小鲫鱼啊，大概1两左右的。这种小鲫鱼在以往的话都是喂小猫小狗的，现在的话做成糟鱼之后的话就特别美味。这个小鲫鱼特别适合做糟鱼，因为鱼太大的话它糟不透，太小的话它一糟就烂了，所以1两左右的这种小鲫鱼特别适合做这种糟鱼啊。需要说明的就是糟鱼的话它是不去鳞不去鳃的，它这个鱼鳞呢、鱼鳃啊都是当肉吃的，尤其是这个鱼鳞放在里面，因为鱼鳞的这种胶原蛋白比较多，放在里面的话冷了之后它会形成这种鱼冻啊，这样的话吃起来就特别有这种黏糊的这种口感。我们尝一下这个糟鱼啊。这个鱼啊吃起来有一股我们平常吃的这种熟悉的鲮鱼罐头的这种感觉啊，它入到嘴里面也是一股这种
卤香味啊，而且这个肉质啊炖得特别的软烂，鱼刺啊鱼头啊都是可以直接吃的，当肉吃的也不用吐刺啊，这个就特别方便。这个鱼啊吃到嘴里面这个味道稍稍重一点啊，盐味给的比较足，咸鱼单肉啊，这个鱼给多一点盐是有必要的啊。糟的时间比较长，鱼的肉质啊已经是非常的软烂了，达到了这种入口即化的效果，这个鱼骨头也是可以直接吃的，鱼头都是可以当鱼肉吃的。因为这个味道比较重一点啊，所以我感觉这个特别适合喝酒啊，喝酒的时候来几条这个糟鱼的话还是非常不错的。这个糟鱼啊在他们这边卖的非常便宜啊，它十几块钱一斤。这个是糟鱼的鱼鳞呢，鱼鳞的话也是糟的特别烂呢，也是可以直接当肉吃的，味道还是不错啊。糟鱼这样的鱼的话就是男女老少都可以吃，因为它的鱼骨头已经糟得非常的酥烂了，也是可以一起当肉吃的，完全不会担心鱼刺会卡喉咙啊。所以喜欢吃鱼的但是又怕鱼刺的朋友可以尝试一下吃这个糟鱼啊。